中国玉文化也是源远流长，是中国人骨髓里面就自带的一种文化，它是中华文明不可缺少的这样的一个体现。像我们接受传统的这个技艺传承呢，都是根据老师傅给我们传承的一些技艺。随着这种时代发展，不仅仅是表现真善美好，它也是表现就是说一些重大历史题材。就是前两年就是做了一个红色的套盘，就是有这个红船精神、遵义会议、延安，这些都是当代玉雕所能表现的。从琢玉当中呢，你能够领会到一种精神，学习古人的制玉的一种理念，不骄不躁，像我们中国人的品格，所以这都是玉的一个品格的体现。2024北京文化论坛，9月相会北京。